朋友们，过来看一下，这个呀就是咱们昨天晚上卖的羊角蜜，今天呀正在打包，打开一颗给你们验验货。像这样的羊角蜜啊，每一颗又酥又脆。我给你们看一下，这个呀就咱们打包的包装，每一颗呢用气柱给你们打包，都是咱们呀用嘴巴给你们吹起来的。我给你们吹一个，看到没有？像这给你包装，你如果说爱吃呀，来我直播间，像这样一箱呀，我给你包邮。